Hit the strobe。神速力到底有多恐怖？闪电侠一个黑虎超信，他的手就真的伸进了人家的胸膛。神速力共有三个技能表现，第一个分子共振，闪电侠通过极高的速度移动，可以使他的分子振动的足够快，当振动的频率与墙面同步，他就可以穿过墙面的间隙。这个解释基于超高速移动可以改变物质的结构。闪电侠不光是穿越静止不动的墙面，连高速飞溅的碎片同样也可以通过分子共振穿越过去。神速力的第二个技能表现，时间扭曲。根据相对论的时间膨胀效应，当闪电侠接近光速时，时间会相对减慢，这就意味着快速移动的物体经历的时间比相对静止的物体要更慢，导致时间流逝的速度发生变化，也被称为时间膨胀。神速力的第三个技能表现，量子隧道效应。基于量子力学中的隧道效应，根据这个理论，在极小的尺度下，威力可以通过量子隧道穿过四雷。闪电侠超高速移动时，可能会利用某种方式控制自己的离子，以实现类似的效果。甚至实现在平行宇宙之间来回穿梭。因为神速力的存在，导致 DC 每次重启宇宙都会献祭一个闪电侠。